先来听张雨生的歌《再见女郎》。等一下来到现场的是网络行销高手牛奶爸。欢迎来到没事的哈拉节目现场。今天呢，若泉为大家请到一位网络行销高手，他之前还上过我们节目哦。那我们最近这几年来联系都是靠脸书啦，不过有一两场的演讲，他都到场来帮我加油，哎，这很感动。我们来谢谢这个刘芳玉先生，刘芳玉老师，他在网络上面叫做刘奶爸，这个发音还真要好的发，不然有时候会念错。好，来，刘奶爸，刘芳玉老师，你好。嗨，大家好，若泉大哥好。好，都一直在网络上面来做很多行销的顾问嘛。那么最近这几年，我看你做很多，就是帮很多这个知名的名人，有没有去教他们，代理他们来经营这个网站，是吗？对对对，你觉得在这个时代里面，网络上面真的是就是让个人的品牌可以在用一个比较低的成本或比较快速上面累积的一种方式，在你的观察是这样的？对，没错。那现在人到底应该怎么样来善用网络的行销？现在是素人也可以吗？你的想法里面？对，其实现在很多素人都是靠网络串红的。譬如什么？你的观察里面，譬如说像鸡排妹嘛，鸡排妹是网络上串红的吗？其实大部分都是啊。其实你随便举几个例，让听众朋友可以立刻联想出来。像那个 YouTube 上面串红的，就蔡阿嘎。蔡阿嘎，对对对对对。像那个江南大叔，那个韩国的那个江南大叔，那也是吗？他之前在韩国听说是个 B 咖的艺人啊，没有很红。可是因为他的那一首《江南 Style》，破了上亿个点击率。哇、wow ！他 YouTube 上去，因为那一支 MV 破了上亿个点击率，而且是很短的时间内达成的。所以其实有很多素人，他们现在会朝向这个方向去努力啦，就是怎么样很快速的串红。可是像你们这样专家，我们就以这个江南大叔来讲的话，因为其实影片好多，对不对？对，影片超级多。他能够达到那么高的点击，以你这种专家来分析啊，不管是事后孔明都好，就是说你觉得他什么样的特色，让他有人说运气好啦，或命该如此。可是你到就是网络上，你看那么千万则的这种影片，为什么他就可以就是脱颖而出呢？其实就是要掌握一个重点啊。那也是很多人很难办到的一个重点，就是让人家愿意转分享。转分享，然后转分享其实它就关键在这里。可是至于为什么愿意转分享，里面又有很多心理学上的原因。对对，像传统的行销学里面，因为其实我自己本身不是学行销，我是以前是念电机的，是后来因为在网络上创业，所以必须去接触行销 这件事情。可是我们工程师嘛，对行销来讲以前没接触过，可是要让它付诸在网络上的话，其实我们必须懂很多网络技术，我们才能够把传统的行销模式搬到网站上去做。对，比如说线上怎么去做抽奖活动啊，或者是我们怎么去做让人家愿意来参与的活动，这些类型，那就要写一些程式啊，或者是套用买一些程式来做这种活动啊。那因为这样子，你就很多传统的方式可以搬到这个网络媒体上去做。那些让人家去转分享的这个方式，其实怎么样让人家觉得说你这个影片我看完之后觉得第一个很有趣，第二个很有用，我觉得这个譬如说小孩子过敏怎么办，像这类的影片或者是文章，它就很容易，妈妈族群就很容易传出去。是，那很多素人他们可能有些素材就刚好触及到这些点，对，让人家愿意转分享。你讲得很对耶，我的观察也是这样。对，就是有趣，阿爸就有用，有用。我就没办法有趣，所以我只好专攻有用这一块，这样你知道吗？因为我真的有观察到这一个，你讲的真的很好，就是要有趣，阿爸就是有用。好，所以江南大叔是有趣嘛？他是蛮有趣的，对不对？因为你看一个这么肥的男生在那边扭屁股，他就是有他的趣味点，而且会就是颠破以前我们。颠覆打破我们以前对于一些这种就是艺人啊或一个偶像的一个概念。对，我第一次看到他的时候就觉得，这种我好奇怪哦，一点都不会想要学，一点都不偶像，怎么会红嘞？可是他有一个很洗脑的作用，就是你看过一次之后会想要再去听一下，好奇怪的旋律。其实歌都这样，而且你再难听的歌哈，连续强迫播放100遍，你就会觉得好像还蛮熟，蛮好听的。对，而且他有一个很奇怪的点，就是小孩子好喜欢看。我有一个朋友，他就是说，他
小孩子每天都要看，嗯，就因为这样子小孩子喜欢看，结果就一直播一直播，嗯，然后传给其他的小朋友看，嗯，那是大人没有感觉的，不晓得为什么就小孩子好喜欢看，所以在网络上面像 YouTube 什么很多的平台，那么对，在台湾有个特别的现象，就是脸书特别的密集哈，然后脸书也很厉害，对不对，嗯，他就是用各种策略，不管是叫你要买广告啦或做什么，就是也让他的商业机制就是建立起来，但是据我知道就是牛奶爸其实开课啊都在教一般的人，不论是素人名人或企业家或老师，就是要成立自己的网站，在品牌上面，在网络上面自己经营这个品牌，那就你自己的想法，因为这是你这一块的专业领域嘛，是，就是说有些人就会觉得说那我就有一个部落格就好啦，或我就有一个Facebook 就好啦，或我去 Line 弄一个这个官方的账号就好啦，那为什么一定要有个人的网站，而且会不会很难经营啊，有一个重点就是说你在网络上有没有一个自己的家，这是一个很大的重点，所谓自己的家呢，就是我觉得的就是一个自己专属的网址，自己购买的网络空间，然后奇摩无名小站观战了，那个时候很多中小企业，很多个人，很多红的素人哦，他们那时候网站被关掉之后，他的粉丝他的客户恐慌，找不到他，对，找不到他，那时候他们才体会到说原来那种免费的资源其实是最贵的，为什么？因为他当初累积了好几年的那些心血都不见了，因为他没有付半点费用，人家说关就关，那结果很多人才意识到说原来要弄一个自己的网址，自己付费的网站空间，这个才是自己的根，假设他这一辈子要经营这个事业的话，那他就要持续的付费购买这样的空间，对他来讲才是真的比较有保障。对，那所以你累积的人气越高哈，对，越要重视，你越去享受那些免费的资源，对你就危险的讯号，对，那是很大的风险，对不对？脸书也是，因为脸书我们其实曾经有很知名的歌手，他好几万甚至破十万的粉丝，结果他粉丝团被砍掉。为什么呢？被封锁哦，真的吗？那有些原因是会这样哦，对，有些粉丝团就被封锁，或者是被同业检举，可能是恶意检举，那因为你那个是一个免费的平台，你根本没有，你可以去申诉，但是你没有100%拿回来的把握。而且我觉得脸书哦，在台湾好像蛮低调的哈，就是你好像找不到他的公司在哪里，电话是什么哈，然后好像你没有把它。办法把它当作是一个好像有客服的一个单位这样哈，所以如果你在脸书上面就是经营了很久，也许在这个部分的考虑也会多一点，就是你怎么样运用一个这么强大的影响力，但是你能够真正保证你可以使用很久哈，那这个时候也许呢有个人的网页跟网站就会变成是一个考虑啊。那么如果是一般的民众或做一个小蛋糕的公司或做一个宅配的一个美食公司啊，他们现在很关心你，一定想要问牛奶爸说啊，那你就鬼也不好，那我什么都不懂，我有可能在网络上面，而且你说我有自己的家好像很好，但是都没人来啊，如果在脸书上面多少每天有人给我这样赞一下，那应该怎么办来克服这一些刚开始你的疑虑呢？我们先休息一下再回来。欢迎来到中网流行网，收听美事来哈啦。我们继续来请教网络行销高手牛奶爸哈，是刘芳玉先生。我那天在跟他聊天，他才告诉我什么叫做牛奶爸哈。他说芳玉很像女生的名字，真的吗？你是这个原因吗？我从幼稚园才知道，因为老师都认错，以为我是女生。上幼稚园的时候哈。不过现在呢是知名的网络行销高手，而且都开班授课，也在帮很多名人啊来经营这个网络上面的一个专属的网站网页或者是品牌。那我刚刚有讲过嘛，好，就是一般人如果他也认同你刚才的说法，他在网络上面有一个自己的网址，然后想要成立一个自己的网页哈，通常应该也会被问到嘛，这样花多少钱？应该说他初期的建制，他需不需要有很精彩的丰富的内容，他要请人家代制，还是他自己可以去维护那个 content，假设他什么都要自己来的话，很简单，一年只要几千块钱去租用网站空间就好了，那买个网址其实只要几百块而已，所以费用其实不高，可是一般人
就是说你要贴一些文字可能还蛮容易的、哦、对，可是像图片啊什么它其实就不是一般这种什么 JPG 档也这么随便弄一下，它其实需要一些切割组合这种简单的网络的一些语言程式的技巧，我觉得这也是一般人想要成立自己的网络空间刚开始的时候它的一个障碍，对不对？其实这些障碍现在都已经不太存在了。嗯嗯，因为像现在有一些软体架站软体哦，嗯嗯哦，架站软体它本身提供的后台，嗯嗯，所以就不是像我们十几年前用那个传统的网页制作的程式去做出来，嗯，所以 它可以模组化，对，它模组化，它直接在就跟类似我们在使用部落格是一样的意思，只要到后台去上传图片，嗯，然后上去之后它就自动帮你压缩。甚至你可以直接拖拉它的大小，嗯，就完成了。嗯、所以这类的软体现在都已经很成熟了。哦，看起来牛奶爸真的是一个专业的顾问跟老师，完全没有想要赚大家这些钱，所以就应该不要讲，直接把所有的秘密都告诉大家，对不对？哈，因为如果牛奶爸今天想要赚大家钱，他觉得哦这个很难哦，我告诉你们，一定要来找我。对啊，这行销高手毕竟有他良心的一面，而且会来我们节目跟若泉做朋友，都是有道德良知的人哈。这就是个起心动念嘛啊、嗯。可是其实接下来，我觉得真正决胜负的就是你的内容。又回到我们刚才讲，有没有有趣或有用，对不对哈？好，就算有趣又有用，其实一般人在这个阶段会碰到，就是说阿龙伯郎来呢，嘿，怎么办？好。一旦你有了自己的家之后、嗯、你就是要去曝光。我们讲说网址这是一个门牌号码嘛，你怎么去曝光这个门牌号码？有几个地方可以去做。第一个、嗯、你可以去用，我现在讲免费的方式，等一下讲付费的方式。好、哦、免费的方式就是你还是要不断的去写文章、嗯、而且去分享你自己的天赋的那一块，因为你有热情你才能够持续分享，这个很重要、嗯嗯、有的人他只是为了某个目的，比如说赚钱，可是他没有持续去做，因为没兴趣嘛、嗯、后来他发现没有成绩他就不做了。嗯，那如果你持续去分享的话，还有一个重点就是平常人家会收费的一个课程啊，嗯，怎么样去达到 SEO 的好的效果。嗯 嗯所谓的 SEO 就是搜寻引擎的优化。嗯 嗯那搜寻的优化呢，你可以去想想看哦，譬如说今天哪些人很想搜寻某一个字，嗯嗯，哦，那嗯，那其实你可以去某些搜寻群看一下，譬如说雅虎啊，你可以去看今天的新闻是什么嘛，嗯，被点阅率最高嘛，好，嗯、那个关键字你把它拿来当做你今天写文章的关键字，嗯，然后那个关键字如果可以跟你的本页 match。嗯，配合在一块的话，你就会被搜寻到。对，就很容易被搜寻到。哎、欸，可是我发觉那个关键字的搜寻，其实它也是换得很快。对，它换得很快。对 对。那有些人他会去操作，嗯、哦，有分为正派跟黑派的。嗯嗯。黑派他就是随便乱贴文章，反正抓来就贴，抓来就贴。嗯。机器可能会侦测得到他那个关键字，但是真的人看不懂他的文章写什么。嗯、哦，那个就是黑派这种做法。嗯嗯，那可是你正派的做法，就用心去写。对对对，你是一个。可是我觉得最近的台湾社会哈、哦，这个部分就是说，争议性的东西，就是对我们刚才讲说，有趣跟有用，我们都是正派的、啊对，对不对？黑派就有些人他就是每天就骂人啊，写一些很争议性的，那个也很容易串哈、哦。你看这一连串哈、哦，台湾刚刚历经这样一趟选举这样下来，我觉得在这一次的选举里面，大家就感受到了，因为我们现在的就是很多大众媒体啊、电视媒体就比较没有花那么多时间去真正去找一些新闻的素材，所以他们都去网络上面，可是网络上面都是骂人的嘛、嗯、后来你就会发现说骂人的新闻就变成现在我们以前就是说网络上好像是次文化，可是我在今年的观察你会发现说其实这文化次文化已经变成一个主流文化，因为电视就是去找那些次文化，然后经过它不断的爆之后，你看现在就是好像有一种错觉，就是、哦、网络上面的意见就变成是全世界的意见，那至于那个实体的意见呢，就好像反而比较没有像过去有机会被看到，对不对？所以说个人品牌很重要。嗯，因为你我讲个比较难听的，嗯，坏人都那么容易串红了，嗯，为什么你好人还不好好经营好，让你自己红起来？是，如果你要用你的影响力去，你是一个好人，你要用影响力去影响别人，我还请你几个月就来哈，所以那些现在落选的候选人都会听到这个想说啊，我当初为什么没有考虑到这一个哈？因为现在好像这个就是网络上面那一些，可是你刚才讲到说好人就更应该要经营嘛，对。可是说真的啦，你说有趣有用，对，
跟有骂人比起来，哈，有骂人好像还是比较多人会看吧，有用要更厉害哦。对，但是物以类聚啦，喜欢看这类的人哈，到后来喜欢他的人就喜欢他，这种就是物以类聚；不喜欢他的人就是比较正向的那些人。正向那些人始终会聚集在一块，虽然目前看起来力量没那么大，但是只要你持续去经营这个好的文章啊，是好的人都会互相介绍。真的，像我自己去参加一些商务聚会啊，一个 BNI 的商务聚会啊，我们在这个商务聚会里面很奇妙，就是去的人都是好人，当然也有不好的人，可是他过一段时间他会发现他无法融入这个团队，哦，他就会慢慢他自己会退出，对不对？对，所以久了之后啊，历经几年下来，那个团队就会去无存菁，越来越好。哦，那我相信在网络上也是，假设你有几个部落格的阁主哦，部落客，他本身都是正向的人，这样的人会去吸引正向的人，然后到后来聚集在一起，大家就会知道，哦，原来我们应该跟这样的人接触，那就慢慢排挤掉。所以大家也不要气馁，对不对？对对对，所以对于刚开始想要建置个人网站的朋友们，刚才刘乃爸哈，我们这位专业的网络行销高手，这位刘老师就告诉大家，其实刚开始说真的，你如果可以自己来做的话，它的费用不会太高的。对，那你如果一直觉得都没有人，其实很重要就是你要用心的去经营你的内容，对，然后呢要去留意在这段时间里面哪一些关键字是最受欢迎，搜寻的次数跟机会最多，这是免费的部分，然后你就去找关键字跟你的想要去行销的内容相关的一些连结，让你能够在文章里面适度的把它们巧妙的串联起来，你就容易被找到。好，那么休息一下，等一下会有付费的，对对对，怎么样可以让你自己的曝光率变高的方式再来教给大家哦。欢迎继续回到中网流行网，收听没事来哈拉，我是吴若全。今天来节目教大家怎么样透过网络呢，让你的想法、你的产品、你的观点，甚至是你的公司、你的团队都能够经营得更好。好，这是网络行销高手刘乃爸，好，他的本名叫刘芳玉，好，那么刘乃爸，毛巾刀刘德华的刘乃爸，好，你看我这样告诉你，大家就会搜寻得到，你今天脸书就会很厉害，这样哈。好，刘乃爸来教我们，刚才就是说，每一个人嘛，哈，我觉得这不只是名人呐、啊，就是素人，老师，其实都很希望说自己在网络上面也拥有自己的品牌。对，那我们刚才已经从建制网站到透过一些免费的方式，可以增加自己的曝光率，哈，这个曝光率它可以说是来客数嘛，哈。那你接下来要跟我们分享的是，也有一些付费的管道是吗？对，其实像以前啊，我们会透过媒体的方式，对，比如说我去登报纸或者登新闻稿，然后植入性行销，那个是付费的部分，那现在呢，也是在网络上也有这件事可以做，第一个是关键字广告，比如说我们现在常常用 Google， 常常用 Yahoo 去搜寻，那你搜寻出来的话呢，如果是刚好符合你自己想要的关键字，那你就可以去买这个关键字，那人家点击一次你就要付多少钱出去，那这个就是关键字付费的部分，另外一种呢就是台湾密集度非常高的 Facebook， 脸书，那脸书目前也是有提供卖广告的服务，它的这个商业模式已经出来了，所以可以去研究脸书的广告怎么刊登，可以去触及你的消费者族群，那个受众族群其实它有个技巧，我今天可以在这边公布一下这个技巧，就是，今天真的是他真的把他这个在外面授课的精华内容都来免费分享给大家，你属于发加倍通告费，真的是太令我感动了哈！来来来，对，这个我们没有要发加倍哦，我们都只能按照立场。我刚才只是客套一下啊，你干嘛害我紧张到铅笔掉下来？好，赶快说来。好，因为我们登广告，如果你乱登会浪费很多广告费，是，譬如说你以为最触及最多人的族群，那你的效果就会好，那是很大的错误的观念，而是应该去受众给那些精准的族群才对。那精准的族群你就要挑出来哪些叫精准族群咧。 Facebook 它有一个很棒的好处，就是在登广告的时候你可以去设定年纪，性别，还有他的兴趣，而且觉得哎，好奇怪哦，怎么设定他的兴趣，我怎么知道，你记不记得我们在脸书的时候常常会看别人的粉丝专业粉丝团，你是不是按赞，在你按赞的那一刹那，脸书就已经知道你的兴趣跟这个有关系哦，所以兴趣是要哦，不是什么羽球桌球那一种，是要写那个，你譬如说怎么举例来说，譬如说你是一个新的歌手，
对，然后你那个兴趣要写蔡依林还是写唱歌？我的意思是、这个，他不见得是用写的，他譬如说我，他的设定是这样，譬如说我今天想要去让某一个族群，来看见我的广告，那个兴趣应该写什么？对，那个兴趣你可以去搜寻某个粉丝团的名称。哦，所以他不是写什么羽球、唱歌、跳舞这样，那个是关键字，你贴进去之后，其实他会跳出来。哪一个粉丝团是跟你的关键字有相关的？哦，那你就可以点击那个粉丝团，去让它当成你的受众族群。哦，所以你可以去设定那个你的搜寻的条件，就对了。对，他今天真的是无私的分享，各位听众朋友哈。对。可是我觉得印象当中，因为我没有实际上，因为我现在已经远离那个执行面一段时间了，那我的客户还是有去执行，我还是会问他一下哈。就是说我后来发现，其实那些。雅虎啊 Google 啊、什么一些关键字其实没有很贵耶，没有，它好像是用点的次数来算，对，点一次被扣多少钱这样，对，其实没有很贵，没有我想象中的贵耶， 对，但是累积起来就很贵，不过它可以设定一个上限了，对，它可以付到，我是觉得是可以考虑的啦，但是因为知道的人越多，那你的费用可能就会越贵，对，因为竞争者越来越多。对，可是像那个脸书的广告，因为我也一直在研究它，所以我连想要用都不知道怎么用这样哈。我有去研究，可是我会觉得说，像脸书的这种广告啊，好像很难评估它的价钱，因为它每次我要研究，它每次都说，你如果付1000块或1500块，可以有多少到多少？可能那个 range 很大，你知道吗？对对，譬如说，可能从10000到70000这样。对，我心里会觉得到底是多少？因为这个跟我们做传统媒体的概念差很多，因为传统媒体会有一个发行量嘛， 对不对？可是它这种受众，你会觉得它的范围好广哦？为什么是从几万到几万？因为其实它有一个方式，它的程式设计有一个方式，就是说你登的费用如果越高，你会触及的人他就让你越多。那这个后面那些程式当然是我们看不见的，我们只能够相信它啦。对啦，因为你不知道到底我每触及一个 target 到底花了多少钱，对，所以你只能选择相信。但是我们有个好处，就是我们还是去可以设定我每天的价格上限。哦，譬如说我一天只想要花200块，你就设200就好了。那我一次想要看7天，你就设7天就好了。那我们去做测试，假设我花了200块测7天，这个效果。多少人看到进来的转化率高不高、然后下个礼拜呢我们换另外一种价格、然后换另外一个族群，200块七天是花了1400还是7天之内花200块？1400一天花200块、到了就没了，就消失了、一天200块、然后点完就消失了、然后让你持续7天、那我们下个礼拜就再换另外一个文案上去、然后再测试一下7天、你就可以知道说、上个礼拜图片跟这个礼拜图片的来客量不一样哦、我们就取那一个来客量比较多的文案、然后比较差的文案来当做一个先测试一下， 对先测试，测试好了，你比如说有的人他就很专心去测试这个文案、挑一个最好的、再把那个最好的去长期曝光，这是付费的一个管道，付费方式、就是在脸书上面，还有其他付费的管道吗？还有就是你可以跟别人合作，比如说，若泉大哥，你的网站一天好像有来客量30000人哦，那我的这边一天才3000人哦，我们要不要交换一下广告？那我就赚到了。那、怎么交换呢？就是你的网站那边贴一个我的 logo 哦，然后人家会看到你的网站的时候，点了那个 logo 会连到我的网站。可是我觉得现在好像是不是有一些专业的媒合机构在做这个？因为像那个淑仪很认真哦，他都会建议我说可以做这个题目，做那个题目。就有一天我就点他给我的一个连结去看某一个人的部落格，对，那就发现哇，他每一篇文章好像都有置入哎，因为每一篇后面好像都有跳出一个品牌或什么，对，所以其实我觉得应该是有一些机构在媒合这些部落客跟产品之间的需求，有我猜想，对不对？所以如果你能够适度的去找一些合作的一个对象的话，对，也是增加你曝光率的一个很好的机会。是的，好，那我们休息一下再回来。欢迎继续回到中网流行网，收听没事来哈啦，我是吴若泉，今天在现场教我们怎么样透过网络来行销自己的品牌，来卖你家想要宅配的产品，或者是做生意，或者你只是在网络上面想要拥有独一无二的一席之地，不论你是名人还是素人，
这位高手都可以教大家。好，网络行销高手刘芳玉老师，他的昵称叫做刘奶爸、哦、这个真的非常考验广播主持人的三个字，刘奶爸、哦、好，那么其实你也会透过微信，虽然微信大家都觉得好像在台湾 LINE 用的比较普及，可是微信也是很积极在拓展他们的事业的版图，对不对？你会帮大家申请那个微信的官方账号是不是？对， 我可以帮大家申请公众号，就是官方账号。嗯嗯，对。不过这可能就是比较适合你家里有或你自己想要去对岸做一些生意，因为微信在对岸的这个普及率是很高，非常高。对，嗯 嗯。好，那么你最近其实我看到你有一些事业的 focus 啊，聚焦就在帮很多老师、讲师经营他们的部落格哈。对对，这个也是个缘分哈，找到这个区块，对不对？对对，因为讲师他们其实有很多的 content。嗯，脑袋里面就已经很多 content、嗯、因为有些企业他请我们帮他写部落格文章，其实是他什么都不提供给我、嗯、然后我们要帮他找素材、嗯、可是讲师不一样、嗯、讲师他可能有出很多书、嗯、像若璇大哥就很多书嘛，是，那所以你挖个陷阱自己跳哦对，所以你要帮我做一个 content 嘛你看哈、哦、好像我出很多书，然后所以你就觉得说如果你帮其他的人做这个网站的话，可能 content 上面对你来说是很大的压力，可是如果是作者或讲师的话，他可能本身就不断有 content 一直出来。对，我要帮他们做的就是譬如说我每个礼拜帮你登两篇文章，那从他的 content 里面挖出来登两篇文章、嗯、配上图片等等，那我就很容易。对， 我每个月持续跟他收这个维护费用。 对，那这样很多讲师我就可以帮大家做很多 content 出来，那对我自己本身有很大的收获、嗯、因为我在做这些 content 我本身要读过一次。对，其实我觉得哈，刘奶爸本人是一个很喜欢学习的人哈，因为其实你本身已经这么知名的讲师了，没有没有，我去演讲他都还来坐第一排，我压力超大的这样，我每次 我本来都可以表现到九十几分，一看他坐在第一排监督，超过一百分，立刻变成八十几分，因为你知道一个被一个专家在前面监督，压力超大，而且每次要问他都第一个举手，你知道吗？就把我不是去监督，我是去学习的，哪里有他拿笔记本在给我打分，就是说。台风五分，口齿4.5分。我是在做笔记啊，都很害怕他的啊、哦。不过老实说，我今天其实是因为觉得听众朋友很多人有这个需求，因为很多人很想要透过网络来，不管是商家呀、啊、租房子干嘛，其实很多嘛。对，哦、那其实大家都需要一个。正确的一个观念跟使用的技巧，那么刘奶爸今天真的是无私的来教大家。好，那么在微信上面你要不要分享一些经验？嗯，微信它其实它跟 LINE 有点类似，就是它可以当成聊天的工具，比如说个人的账号。 嗯，那个人的账号呢，它没有办法说大量的去发讯息给他所有的粉丝嘛。 嗯，但是公众账号他这个东西就很像粉丝团的经营方式一样。 嗯，如果你的公众号的关注者哈、嗯、也就是说粉丝、嗯、譬如说有10万个、嗯、1万个，嗯，哇，那假设你今天群发讯息的时候、嗯、这10000个人或10万个人可以马上立刻收到这个讯息，嗯，那这个就很恐怖啦。嗯，它的效果就会比以前你广大的发电子邮件给你的客户，可是很多人收不到、嗯、开心率可能不到 30%， 嗯，可是这个公众账号它开心率就会很高。嗯，它就像那样、嗯、叮咚就跑出来、嗯、10000个人同时叮咚跑出来、嗯、你想想看那个扩散威力有多强。嗯，但是重点是谁可以变成你的粉丝。嗯，所以你还是要经过一段行销的时间，经营，对，经营、哦嗯、曝光，嗯嗯 嗯，这是粉丝 的那个公众号的一个经营方式。嗯嗯，那现在有很多年轻朋友啊，我也听到他不想上班，对，就像经营一个自己的网站，他们都很羡慕蔡阿嘎模式这样。好、嗯，那你觉得如果经营一个网站，然后就靠这些置入行销啊，跟厂商去合作啦，什么介绍一些面膜啦、烤面包机啊、嗯、这样，你觉得这是未来的一条出路吗？因为很多家长哈、哦嗯、也会碰到这样的子女，对，你给他们一些忠告好吗？其实不难，嗯，但是你要有特色，要有差异化。嗯，那为什么我很喜欢打个人品牌？因为个人品牌是上帝帮你创造出来的，嗯，没有人会跟你重复，嗯，所以打个人品牌会
比打公司品牌还要容易一些哦。对，比如说你是一个团队，你是一家公司，可是你的产品一定会有竞争者，除非没有。嗯，那没有，那当然是独大嘛。可是大部分都有竞争对手。嗯，那大家就会去比较，看哪一个团队厉害嘛。所以那是比较困难的。但是如果你打个人品牌的话，没有人跟你长得一样。嗯，除非是双胞胎，也不见得完全一样嘛，对不对？嗯，所以个人品牌你的区别度其实会很大。嗯。不仅从外表，从你的内在，所以为什么我们在写文章的时候，你除了专业度的呈现之外，你还要呈现的是什么？就是你的个人的特质。个人的特质，如果有人跟你人家如果喜欢你的特质的时候，那个人就容易成为你的粉丝。那这样子去经营的话，你的粉丝越来越多的时候，你的专业被看见，那些人就会买单。他不见得，譬如说一样是卖保险的，可是他比较喜欢你，他就不会去跟别人买。就是这个原理而已。所以经营个人的品牌也是长久最有资产价值的， 对不对？对。好，那么非常谢谢牛奶爸来跟我们分享，在今天这个时代，尤其大家刚经过这个一场选举的经验之后，就会发现说，哦，网络行销真的是越来越重要，大家可以一起来学习。我们希望下次有机会请牛奶爸再来帮大家上课，把那个大家付费才学到的东西今天在空中都免费得到了啦。好，谢谢刘芳玉刘老师，谢谢你，谢谢大家，谢谢。好，我们待会整理新闻过后，请大家继续收听文倩怡的异想世界，我是吴若全，我们明天下午再见咯，拜拜拜拜。